来乡亲啊，这个礼拜日就是正月15元宵节，宜兰在地有100年传统的庆祝活动走红。这个新郎爱着新娘向前冲，爱搁甲其他翁仔某来拼输赢，唔若来拼速度，嘛拼重量哦。这新娘啊，若较重哦，就较食亏咯。永安宫的妈祖嘛展开绕境，全程24公里，西行8大庄，祈求新的一年平安顺遂。沿路拢是锣鼓声，信众更新桥。虽然讲有湿湿雨，也毋过无影响到因的热情。宜兰永安宫游景正式开始，这流传100年的元宵走红，嘛伫闹热的气氛中的比赛。有信心，但是我很怕。新郎甲新娘拢穿甲真喜气，这个新郎爱这个新娘，甲另外一对翁某比赛。这新娘爱的唔但比速度，阁比两个人的信任度。这个画面看起来真甜蜜，现场拢是笑声。是讲这个比赛的规则真无共款，上大奖唔是颁好第一名。全国唯一首创的一个活动，第2名跟第3名的奖品啊，会比第1名多。新娘子的重量啊，来给奖品的。那可能因为她的重量引起她老公没有得到第1名，所以她重量就可能大一点点。他的奖品就可能多一点点。你莫活动哦，前锋手就提供这个米哦，多种给你。这唔那考验体力，佮比分量，活动唔那安尼尔，要新郎新娘穿甲是将鞋啊做伙行，要考验阿某两个人的配合度。除了这以外，拜六还佫有软桥卡甲光大桥活动，有信众会使伫新的一年祈求平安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乃瑜，要教给大家2个任务。第一个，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，你按赞了吗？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赶紧订阅起来，还要记得按赞，开启小铃铛哦。